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米娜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来到了波特山庄来看托尔兄弟的山头啊。托尔兄弟在波特山庄呢包揽了一大片山头，建筑了很多的新盘小区。那我们今天要参观他的 Beacon 是24小时警卫门禁社区，物业费呢只有273块钱，学区呢又非常好，小学和初中全部都是满分的学区，新建的学校，高中呢还正在建中，现在暂时用隔壁 Chatsworth 的高中。那这边呢虽然是新建的社区，享有新建社区的一切优势，宽阔的街道、优化的绿意，还有崭新的房子，但是这边的地税呢又非常非常的低，只有1.2%的地税，是一个非常适合投资且自住的地方。那我们今天呢要参观它的2号户型，2号户型呢是 Merino。5到7房，5.5到6个洗手间，2到3车库，尺寸呢是3900到4154尺，1400-4154尺，然后它的售价呢是130万美金。现在最早交房呢是明年的春夏可以交房。好了，如果你对这栋户型感兴趣的话，就赶快联系我哦。现在开始看房吧。
好了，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的看房视频。如果你对这个户型感兴趣的话，要尽快联系我哦。我是 Mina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记得给我点个赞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